诗篇第95篇，来啊，咱来唱歌学乐上主，咱来称赞拯救咱的保护者。咱着用感谢来到伊的面前，着对伊唱欢喜的歌，因为上主是伟大的上帝，是赢过一切神明的大君王。伊统辖地极深的所在，极悬的山峰嘛伫伊手内。伊创造海洋，大海属伊，伊嘛亲手创造陆地。来啊，咱来鞠躬敬拜伊，咱来跪拜创造咱的上主，因为伊是咱的上帝，咱是伊牧养的羊群，是伊照顾的子民。今仔日恁应该着听伊的话，恁毋通硬心，亲像伫米利巴的时，亲像伫旷野的玛撒迄一日。迄时，恁的祖先考验我，虽然因有看到我的作为，犹豫试探我。40年久，我讨厌迄世代的人。我讲，因是心神无定的子民，因毋捌我的道路，所以我伫受气中立誓讲，因绝对袂当进入我的土地安息。